捐赠仪式上，安乐区三民里里长许超胜亲自将募集到十二万多元支票，象征性捐给创世基金会，希望能够帮助创世机构纾解尿布之荒。这是我们里内哈的乡亲里民哈，还有一些爱心企业哈，然后捐助的布布活动。然后我们因为这两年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募款，创世他们的募款也稍微有点困难。那我们刚好在因缘际会之下认识到他们，然后他们跟我们聊聊天，那我们就来响应这个活动。也很感谢我们三民里的乡亲，还有我们三民里内的企业、爱心企业，都协助我们捐助。因为创世在这一两年的那个新冠疫情的影响之下，其实很多活动都被迫暂停或是取消。那其实而且我们的那个其实各行各业受了那个疫情的影响，其实爱心捐款都直线下滑。那其实我们创世一年是我们总共目前是安养了47位的住民，那一年是需要17万片的尿布。那其实里长募集了，在短短两个礼拜以内，他就募集了号召了109位的乡民还有爱心企业的部分，然后就捐助了12000多片。好、哦，所以其实这个部分其实对我们帮助真的很大。好、哦，只是说我们希望未来就是9到12月的部分呢，还是有能够有这样子的步步捐助的活动，然后可以就是支撑我们就是植物人安养的服务的部分，我们因为什么从不间断，希望可以持续下去。此外，受到疫情和通膨影响，不少家庭收入也大受影响。三民里里长许超胜特别募集了民生物资，捐给20多户弱势家庭，让他们在经济上能够喘一口气。受到疫情影响，然后我们边缘户大部分都是属于生活上比较艰困的人。那这种生活物资，我们大概每一个月大概都做一次，到或者是两个月做一次。那有时候一年大概做3-4场大型的，就是把整个安乐区的弱势户、低收入户通通请来我们三民里活动中心。因为我们担任里长到现在，今年是第12年，这种活动我们大概也做了12年了。差很多。怎么说嘿？因为就是我老公他算是中风，然后行动不方便嘛。嗯。然后那我又4个小朋友要顾啊，对生活经济压力什么都差很多。嗯。啊，这东西够不够用？多多少少？多多少少可以加，就是加减补助家庭的方面，可以就是让我减缓一些压力。一分送民生物资和水果，简单东西看在一般人眼里不算丰富，但对于弱势家庭来说却是送暖。记者黄少明，基隆报道。